新闻相关保洁，现在台北市的这个食安风暴已经让人越来越害怕了，因为现在所有的讯息，还有我们看到这些得病的人，他所有的症状都跟一个病菌非常的类似，这个叫什么？米酵菌酸。而这个恐怖在哪里？恐怖在这个台湾从来没有发生过。台湾过去有两个案例，那是非常零星的。而且我们看到的中国大陆还有印度发生这些状况的时候，都是环境非常的恶劣，它的餐饮条件非常的糟糕，甚至它在这个保温冷藏的过程里面完全没有做好它应该做的事情，才可能发生这么可能的病菌。可是这家餐厅是在信义计划区，是在信义计划区里面非常著名的饭店，不，非常著名的百货公司里面。怎么可能发生这样的事情？如果它真的是米酵菌酸，那我们要问，那这个宝林集团的负责人李仿轩，你到底干了什么样的烂事？你到底怎么样经营你的餐厅？你到底怎么样储存你的食材？还有最后你真的是要落跑了，你真的阿伯阿浪杠了，你真的要开始关门歇店了，你就把你所有数年来放的这些食材，而这些食材没有好好的保存，而这些食材没有好好保存的状况下，你竟然就给你的客人，而给你的客人以后才惹下这样的一个滔天大祸，惹下滔天大祸，他本来就要跑，他连保险费都不肯付。如果真的话，我觉得我们的政府一定要强烈的追究，你让这样的人在台湾开了一个潘朵拉的盒子。如果说今天真的是这个所谓的米酵菌酸，那个对台湾的，我们讲对台湾的饮食，在台湾现在有很多人非常喜欢吃板条、吃龟鸭条，你对这些产业不就会造成莫大打击吗？好，我们今天请到了并且大方首位的财经专家黄硕松，你好。大家好。好，这是美岛电子报董事长吴子嘉，大家好。好，第三位是资深媒体人维珍，大家好。好，第四位是战略专家林天辉，大家好。好，第五位是资深媒体人张宇轩，大家好。好，第六位是资深媒体人吕一峰，大家好。好，辉晨，接看这个东西，我觉得越看越害怕。如果刚才讲的，当然我们不希望说，是有人下毒，可是有人下毒，你觉得是单一事件哦。可是昨天在讲说，这可能是米酵菌酸，因为它肾衰竭、肝衰竭，而且它的整个的症状都跟这个发生在中国、发生在印度、发生在莫桑比克的这个米酵菌酸事件一样。可是台湾从来没有过啊，台湾的卫生条件比这个几个地方要好多啦，而且台湾的食品安全，照理讲我们都相信我们的外卖的这些店家，你有一定的冷藏，你有一定的处理，怎么可能发生这些事情？就现在恐怖的是，越来越往这个米酵菌酸，就代表这个宝林集团的负责人，他们是完全没有食安的观念，他们完全没有任何，刚讲好好处理你食材的观念。现在有更可怕的状况是，他们要收店了，收店了也是可不可能？把自己库藏的、储存的、摆那什么所有的乱七八糟的这个所谓库藏，全部丢给客人。那这个丢给客人，在没有管制之下，才发生这样的悲剧。是，宝杰哥，你知道过去这么多年来，为什么台湾从来没有发生过这米酵菌酸的相关的一个食安事件吗？因为台湾人从来没有这么黑心过，这样要求过鬼。现在相关的讯息，不是过得也太高了吧？不是太高，是要求过。为什么是要求过？你知道我跟你讲，现在最新的情况是，他们现在大家都开始找嘛，就说人到底去哪里？那我们来看一下他其他的店，找到他原本的那一家店，宝林咖啡馆，也就是现在就是饶河街的那一家店。你知道不可思议，现在上门了，看起来门是关的，是没有在营业的。结果他电锅里的电锅里面的饭还在煮，就他理由开了，我要关店，我只要收一收，我要把电锅里面的东西清干净，没有。我电锅里面的饭还在，电插头还没有拔开，那我就继续煮。他对于食品安全完全没概念。我跟你讲，今天如果不是记者亲到现场，我们都不敢相信，原来这个店家是这样在做生意的。这个就是他在饶河街的宝林咖啡馆，这个刚才讲的这个电锅里面，他说那个电锅还在冒烟。所以我想请问一下，如果他平常都是这样，今天收店了，你明明要收店了，这个店这个饭如果你还要煮，你明天还要卖，要收起来啊，就要收起来。结果显然他没有要收的意思，所以这代表着他们从以前到这样都是这样做生意的，都是这样在搞的。不是一个餐饮店，你要收的时候，对吧？该洗、该刷的、该清理的，而且你要把这个食材完全的归类，有些不能用的赶快丢掉，有些可以用的赶快放冰箱。哪有人说你直接放在电锅、电那、这个插头还插着？然后你旁边看呢，你只盖了一个帆布，里面在冒烟。好，那我问你，你第二天如果今天是正常营业，他打开来会不会继续卖？当然卖了。所以，
所以这就是所有事情的源头。你今天上面你3月28号去跟他买的这一个炒饭啊什么的，你怎么知道饭是今天煮的？看他这样子，搞不好连上个礼拜煮的都有可能。这太过分了吧！所以才会说一要求滚。第二个，大家不就说有吃他的滑蛋，蛋不到有点味道？为什么蛋有味道？你现在看到了，他的货架旁边直接就放了这盒鸡蛋嘞、欸，鸡蛋直接放这边，对，没有任何冷藏处理，完全没有。再来还有一个什么，旁边那个酱料还用保鲜膜包起来，哎、欸，它酱料不是鬼管哦，是打开来是开封的哦，然后就用个保鲜膜就弄起来，里面会不会蟑螂？会不会有老鼠？会不会其他东西飞进去？这真的是太恐怖了，干嘛黑心厨房到这种地步？不是，你知道，其实台湾很多小吃店，它的酱料是每天早上做完之后，这些酱料要丢掉，为什么？因为你知道，很多酱料如果你不处理，因为酱料一直放在外面。你如果不处理，第二天再给客人吃是很容易吃坏肚子的。所以我现在告诉你为什么这家店非常重要，因为这家店是所有他们所谓的宝林集团啊，整个集团的创始店，一切的集团呢都是从这里开始的。那后来我们讲说，怎么这哪来冒出来的？怎么会这么短短两三年时间，从一个饶河街的夜市可以开到 A13？ 那我家喝洋怎么那个财务有这么口袋有这么深？后来发现原来。他贩卖的不是食物，他贩卖的是个 story。他最重要的目的，短时间之内不断的去百货公司的地下街，然后这个北车的微风，搜狗的微风，什么去弄这些？到底为什么？因为他要拼这个品牌，拼这个品牌才能骗更多人来加盟。我们来看一下他怎么编这个梦的。他之前接受媒体采访，他很厉害哦。你看这么多媒体采访他，全部都是同一套故事。所以他那个店开始红了，比如说半年之后，他就开始在讲说，哦，这个人，你看。蔬食界的出生之赌啦，然后各个不同媒体哦，大爱哦，蔬果的生活质啊，所以他其实就这样有一个店之后，开始下大量的广告，然后开始找网红来捧他，然后开始跟媒体这边置入的新闻，然后开始在编造他的故事。他的故事是怎么说的？他说有一天做梦，梦到佛祖叫我吃素，我就吃了，后来就决定要开始把所有的这个原本是有炒什么炒鸡肉饭啊，炒什么，全部都变成炒这个蔬食，然后呢，他就说啊，前一天他还在海鲜楼大吃海鲜，第二天却梦到沙丁鱼罐头这制作画面，所以他当下放下屠刀，决定来卖蔬食。然后呢，他还自己去讲哦，我事实上2017年的时候，我是在台中开一个所谓的一个旅行店，后来就是因为旅行 COVID-19 的情况，所以后来我就受不了了，这个营运不下去，然后我才开始来北上，一切从头开始，所以。他其实在贩卖是这些故事，那因为经过那个媒体跟网红那个吹捧之后，就慢慢越来越有名，越来越有名之后，他竟然开始迅速展店，开始，然后所有的，我跟你讲，他很蹊跷哦，包括我们讲到的这个 A13， 包括我们讲到个北车的微风的，包括那个微风的另外一个他们的复兴馆，其实他签约都只有一两年。你知道他们这一种经典，因为我有朋友曾经是这个领域，他们要比如说 A13， 你一定要进去的话，你一开始通常要先都签个5年，因为我要砸成本来做这个装潢，哎，我跟你签个一两年，嗯啊，到时候你给我涨这个房租怎么办？所以你就知道他是非常短线，炒投机，因为他要的炒短线，他要的不是生意兴隆，他要的是把品牌打响之后骗加盟，所以你才会现在发现说所有的财务问题出了状况，出了什么状况？你刚才讲的，那变成说开始做老鼠会，他现在老鼠会进不了，他就开始炸了，炸了以后，你昨天就提到。他其实一家店一家店都全部收了，那一家店一家店全部收了以后，那你的食材跑到哪里去了？这家好像是最后收的一家店，你不会把所有的食材都放到这一家店吧？这就是我要讲的，踢爆这一个发言人，这个林姓董事长他的几大谎言，第一大谎言，你来看。3月24号的时候，其实就已经有人丧命了。结果呢，3月24号，台北市政府这个其实非常要谴责台北市政府。他们后来去稽查的时候，他们说：“哦，我们已经没有当天食材了。”所以那个些本来是那龟啊屌的，竟然已经不见了。到底有没有被现？有没有被那个灭迹？有没有被毁尸灭迹？这是一个很重要的点哦。你说这个店可恶在于说，我3月24号就已经问你了。3月24号问你，你应该就知道你的板条、你的食材已经出问题了。当时你在湮灭证据，就代表你已经开始在躲藏。你后来还在卖，哎，代表说你已经卖了，已经出人命，已经出事了，他还在卖。而且你看，3月26号的时候，他
记者已经开始去采访他，他说什么？哦，我们当天有三四十个人用餐啊，这只是个案，一切等卫生局的报告啦。啊，这是吃素的都很安全了、啊，不会有问题。事实上，最早之前3月19号就已经有个案，然后大家一开始没有想到是他，后来3月20几号陆续有个案。我跟你讲，他心里一定知道这一批货吃出问题来，但他卖到3月23、3月24号还持续在卖。当那个卫生局上门的时候，他却两口一说说，哦，没没，我们没有当天的食材，这不是让人家觉得很诡异吗？而且我跟你讲，整件事情最可怕的是什么？最可怕的是，你不要以为你没有去 A13 的这个宝林店，你没有去吃你就没事。竟然透过外送平台，现在也有一个外资 CEO， 因为外送平台的 CEO 是3月21还是22点的，他说他点两份，他第一份吃的时候，他当天就开始上吐下泻拉肚子，后来他隔一天就把那个第二份没有，你看就这个第二份没有吃的那一份打开来，你知道变黑色的。什么时候龟啊雕会变黑色的？所以这有没有问题？当然有问题。所以现在这个 CEO， 他去打点滴了。所以这 CEO 现在也要来追究这个责任。好，那我们昨天其实花很大篇幅在讲，可能是下毒的原因是在于我们一直以为他有五家店，所以怎么会只有 A13？ 所以是因为 A13 被人家锁定才有这个问题。结果我昨天在一个一查之后才发现，老天！他原来其他店早就已经倒了，他台中店子搞不好去年就倒了，然后他北车店也已经停止营业了，然后他这一家的 A13 店是3月30号要没有的，所以换句话说，所有的店都已经一一倒，他有没有告诉大家？没有，他甚至在3月19号、20号，大家想说你不是有20-30个菜，为什么你只卖三个样菜？他还在骗人，他说什么？哦，我们要改菜单，你明明再过几天你就要结束营业，你怎么会改菜单？由此可知，这一个林姓的董事长，他从头到尾都知情，明知故犯。好，所以宇轩刚才讲的这件事情，大家非常火大，或者是非常恐惧，是哎，现在真的越来越朝向是米酵俱酸。为什么是米酵俱酸？代表这一家店的食品处理非常不到地，非常不卫生。你的处理根本就是像印度、像莫桑比克那样子，才发生这样的一个问题。那这样的你到底的食材储存多久了？你的食材到底有多么不卫生？你的食材到底有没有管理？这也太可怕了吧！对，宝哥，那现在最怪的一件事，你知道吗？我刚刚看到一个最新消息哦，他的厂商有提供他叫货的时间，叫货的时间你知道几号吗？几号？12号、16号、23号。但最怪就怪在这边，因为他整个16号叫到19号就出问题，对，对不对？12号叫到19号就出问题，甚至你在23号还有叫的时候，24号有没有出病例？有，24号也有出病例，最新3起病例，对不对？在南部地区今天才发现，累积到17起，所以大家讲这实在太怪了。到底你的管理跟管控到什么？因为如果按照厂商提供给你时间，不应该出这个状况。但就在今天，因为包括卫福部他们中央机关主管机关召了6个毒物专家在讨论这件事情，有一个特征是特确定的，这个案情真的是又快又急又猛。到现在为止，他们有没有办法排除有他人下毒的可能？没有排除，还没有办法排除。他们说有可能是中毒，也有可能是他人下毒。所以大家最后在归根究底这个原因说，最有可能就是米酵菌酸。你知道为什么是米酵菌酸吗？这米酵菌酸有这么可怕？当然，因为这个米酵菌酸，我先讲它的特性。第一个，它优生于所谓的玉米也好，米也好，很容易从当中的脂肪酸去发酵。你只要呢给它特殊的，包括我们讲野毒甲单胞菌，它就会产生病变。但这个野毒甲单胞菌从来没有在台湾发生过，而且它如果一旦产生了这个酸，可怕在哪里？100度的高温都煮不死，杀不死，杀不死它，而且它可以耐受于各式各样的环境之中，22到33度，等于是日常的环境当中。而且它最可怕的机制在哪里？它会阻断人的这种 ATP 的这种处理酶，什么意思？让你的细胞吸不到养分，让你的细胞吸不到能量，一切作用功能把你阻断。所以宝，你就看懂了嘛？所以才会肾衰竭、肝衰竭。对，所谓的器官衰竭，就代表说它的细胞没有办法正常的做工，没有办法正常的运作，能量完全吸取不到。所以这个病菌有这么可怕？这个病菌刚刚讲的，你杀不死的，你没有办法处理，而且进到你的身体里面，它会阻断你所有的养分的吸收，然后你就会肾衰竭、肝衰竭。那这个病怎么会来的？对，而且无药可救。最重要的是，它现在无药可救，只要你得这个病，致死率至少40%到1%，真是100%都40%到1%都有可能会死亡。那它唯一的治疗方法是什么？被动治疗、正面治疗、积极治疗，就是说我提供你身体足够的养分，包括叶克膜等等，靠你的自我的疗愈。对，只能期待你自己好，只能期待换肝，只能用这种方法。所以各位，你现在就看懂了为什么大家讲说最有可能是米酵菌酸，因为现在不管我们的四个案例到截至目前为止的症状，都只有这种特殊的病菌能够符合他的描述。好，我们在这一段里面也特别邀请了毒物专家高大成高博士来帮我们解读。
这个到底怎么回事？刚刚讲米消菌在不是台湾都没有吗？在台湾没有的状况下，你连那个包子都没有，你怎么可能在台湾生成？而生成之后，它真的没有药医吗？它生成之后真的100度的水都杀不死吗？好，高医师你好，你好。好，但是你昨天大家还在猜测说有没有可能是人为下毒，因为这个跟过去大家的食品安全跟食物中毒都不一样，人为下毒的可能性很高。你说没有，这个不会排除人为下毒。今天所有的讯息症状都倾向说，它是米酵菌酸，这个到底是什么样的毒？这个毒真的有那么可怕吗？这个毒真的你吃到身体里面，第一个100度的水都杀不死，进到身体里面肝肾衰竭，而且败血性的休克吗？好，我们现在先从为什么不是人家下毒的来说哦。第一，它是时间不同了，时间不同，就是好几天，分个好几天，没有人下毒那么大胆，天天去下毒的了。哦，然后再来就是人数不一样，等于讲每一届都有吃这个，不要出代志，没有，他也是两三个、四五个这样，不是固定的。再来就是没有动机呀，哦，除非你都对这个店家有仇，对。就比如说以前他没有给你薪水或什么样，以前对经常有仇，这个不然其实这个过产生问题的人没有同一个情况，就是说没有每个人都有情财仇的问题，所以这个是下毒的机会应该是我想是接近零了。好，那现在真的是因为食材处理的不当才造成这样的状况。那这个食材到底怎么处理的？这个病菌过去在台湾从来没有过，没有过的病菌在台湾怎么可能发生？是，所以这个就要追溯到2020年在大陆有发生过九口吃了那个木耳的冷盘，对，跟那个面条还炒饭，然后死了6个，4年前哦。然后在这中间又出现两三个这样，都不是没有那么多，一下出来六个，可能大陆会掩饰案情了、啊。对，我想一定不止这样了、啊，一点发生。已经知影着，你袂使去讲了，爱甲结束。所以哦，我想这个从我认为哦，因为你中毒的人哦，不一定吃到同一个东西啊。等于有吃面条，有吃炒饭，有吃啥，所以是不是他在炒饭或者是在炒面条、米条的合混的过程当中所用的佐料的问题？所以你说不是龟啊条的问题，是这个佐料可能出问题。现在有一个重点，就是说我们在解剖的时候，当然是先从头部解剖。对，如果有闻到特殊味道，我们就可以考虑什么东西了、啊、哈。比如说你开头啊，解剖下来的时候就闻到一个杏仁味，你就知道是辛酸钾的中毒。对，如果你闻到蒜头味，你知道是砒霜的问题；如果闻到糖果味，你就知道糖尿病；如果阿摩尼亚味道，你就知道肝脏的问题。所以先从头先开，因为你开巴肚的味道太重，你又闻不到。对，我们已经考虑到是食物中毒，因为如果是细菌性病毒性的问题的话，它马在会短期间就会造成死亡，对，它不会慢慢拖个几礼拜就死，这细菌性病毒性不拖下久的了、哦，因为它有一个巅峰起来，一旦巅峰就翘起来，别个一拖起没啥可能，所以我认为病毒性跟细菌性的东西可能比较少，应该是毒药物的问题啊，下毒不可能，那再来就看找看看到底是什么东西。那、啊、这个当然就是我们解剖说要采胃的内容物跟血液，对，去做培养，去做化学检查，还有肝肾的组织要去做检验，对，好、哦，还是做培养。如果真的有特殊的东西出来，那当然是最好。可是如果验不到东西、哦，问题就是我们刚刚有说那个米酵菌酸的问题的话，它在1个 milligram 就会造成死亡，所以在我们身体全部的稀释下。我们可能都会找不到，那哦，你也会有去查去前机器，那个肌肉个脚骨头，加加他几米那个烂得细啊，对，你看你要不要锤掉，得较困难嘛。那、哦、所以可能到最后要小心，可能这个会有一点验不出来，可能性不是没有。好，那刚才讲到这个店家真的是食品安全做得非常烂，根本没有保温，没有保存，然后他的食品卫生很差。才会酿成这种剧，这个是问题吗？不过宝杰哥，我跟你说哦，他可能不是因为不干净不清洁所造成的问题。那不然的？哎，应该是哦，他添加了一些不需要的，可能里面有含有我们考虑是米酵，好、哦，就米酵菌酸的问题啊、哦。我也不知道是不是啊、哦，
会不会含有这个东西，然后伸进去，然后被吃到才造成问题。我想应该他也不是故意的啦，但是问题就是说可能要问那个厨师，看他有添加别人不一样的东西，看他要不要真的讲出来，这样就比较好查，不然就他可能添加这个东西，添加可能不是台湾生产的，可是从国外拿来的，从中国拿来的，如果真的是台湾的东西的话，我们早在以前就会发生过死亡的病例，提供起码很细嘛，对，除非你这个细菌变种嘛，那不可能，只能刚变种了，所以这个也不可能，所以我认为哦，外来的东西可能性会比较高。好，那另外现在有一个最大比较困惑是，同时有两个人同时吃这个炒龟鸭条，为什么一个人重症啊，一个人好像没什么事嘞？对，所以这个就是毒物，它没有炒得很扩散的很明显，所以就是讲无足轻微的事，你吃的较无毒的迄、那个，你无代志；你吃的较有毒，即边较有代，你得问题歹。所以你在炒、这个可能性是很高。你无炒个盖浇混就丢啊啦。对，我的感觉是安尼是不是安尼问题？是好。谢谢高医师，我们当然希望，是谢谢高医师，当然希望这个结果的那个结果能够赶快告诉我们，不然这个社会现在已经非常的惶恐。好，说玉凤，现在刚刚讲检调单位已经进来了，现在今天刚刚讲的也慎重其事哦。今天在新北，同时两具遗体都是在进行解剖。现在检调的办案到底办到哪里去了呢？对，其实我们现在来讲的话，现在三个地检署是一起动起来，因为现在来说的话，他们非常非常的专业，因为他们知道他们第一时间呢，宝林他们面对的是卫生局，所以呢，卫生局去之前呢，东西都已经处理过了，然后等卫生局去完之后呢，你说里面的龟鸭条我也都丢掉了，什么我都清掉了。表示他们知道有问题，知道有问题还这样干。对，所以现在来讲的话，其实这些事情的话，大家会觉得非常的可怕。如果是他是不小心的，或是呢不小心添加了什么东西，或是流程有问题，那你就是等大家来处理嘛。可是呢，当发生问题的时候，卫生局去已经扣不到东西了，然后呢，大家才想说哇。后面才知道说事情这么严重，才请警察，然后呢，士林分这个信义分局跟刑大一起在过去的时候呢，才发现说干干净净。你看到、哦、他在其他地方，在饶河街那其他地方如此的脏乱，脏乱。对，当他发现说呢，案发地现场他们有清理现场了，对，却是干干净净的。所以现在来讲的话，虽然有三个地检署想要一起来想办法去处理他的话说，可是大家都吓坏了，因为大家会想说你这个东西如果吃的东西不干净，你会想到什么？一定脏乱嘛，对不对？可是那个地方是干净的。所以呢，他会觉得说，你会不会是案发之后才把这个地方整个清理掉了？对，所以他们到底该丢的这个所谓的龟鸭条，该丢东西你都处理。难怪我现在都发现一个，你开始的时候19、21、22那时候都比较严重，后来到23、24的时候，那个状况就比较轻，就代表你一开始的时候，一开始的时候那是很毒的。对，所以呢，其实我觉得他们最可怕的一件事情是说呢，他们在全台湾大家在恐慌的时候呢，我觉得这家店或者是这里面的人，他们是不是知道有什么样的状况，而是我们不知道的。可是当我们大家还傻不可信，还找不到这个源头的时候呢，他们却一个把它给处理掉。所以到像目前来讲的话，我觉得检调虽然叫警方来介入，你说要真的查清楚的话，我觉得非常非常困难。好，不是刚才讲的这个宝林集团的负责人李仿轩，他一开始是开旅行社的，他开旅行社的时候，他的口碑就非常糟了。对，现在已经越来越多的黑历史全部都被挖出来，人家现在肯定跟他有做过生意的人直接说什么，他就是满嘴都在那边耍嘴皮子啊，也蛮敢讲的、哦、他说他以前哦在当旅行社是乌龟骗我，我骗王八的那种模式，什么意思？一个就一个骗一个，对，一个骗一个。他说他之前被人家割过一波韭菜，后来他再找新的韭菜来割，后来遇到疫情之后欠下千万巨债，不得已才转到变成是投资的，才去做餐饮业这个部分。然后餐厅，他开餐厅其实也是过街老鼠，他走投无路哦。就你现在发现一件很有趣的事情，你看他到处欠货款。刚不是说之前不是说吗？那个在农历年前的时候就已经有欠人家60万的蔬菜的一个货款不给，但不给的一个情况之下，他还是继续卖年菜，所以人家心里想说，你明明欠人家钱，你那个不还，你竟然还继续骗。骗新给你买年菜的人，那你买年菜，你那个新的菜都没有给了，你做什么菜给这些买你年菜的人？是不是就是用那些陈年的库存货？所以大家才会产生这样的一个质疑。怀疑他用陈年，他一点商业道德都没有，完全没有。因为你短时间之内关了这么多家店，那
如果关了这么多家店，然后你又欠了那么多的货，那照理说你应该没有办法再营运下去啊。没有哦，他在他网站上还公告他年底要在东区开个大型店。而且你知道吗，我觉得最诡异的是两件事情。第一件事情，他那个在微风的这一个复兴馆，他开的一样是餐酒馆，但他名字不是用宝林，他名字全部处于一个马来西亚什么时候一个全新的名字。为什么？他们是不是故意要做一个区隔？等于是宝林这个品牌已经做烂了，就让他倒闭，但是我把剩下的钱再另起炉灶，再弄一个，是不是就诚如知情人士所想的，他就乌龟骗我，我骗王八。对，所以他其实他的模式就是这样。第二件事情，你知道这个人有多要求滚吗？你看现在被人家发现，他竟然连所谓的一个意外险2000块的意外险，在去年十月就到期了，因为这个保险公司叫他催缴，他硬是不缴。哎，保杰哥才2000块，他2000块不缴，他60万的不付，然后呢到处在那边说，哦，我哪边要攒店，我哪边要干嘛。所以他整个模式，我觉得我看起来，我觉得他财务漏洞很大。而且他如果是按照之前那一个就台中的那个旅行社倒闭的模式，他现在又开了一家新的旅行社，哎，在台北，哎，所以你有没有发现他其实就倒一个开一个，倒一个开一个，然后我再利用一个模式，我再不断的去骗人进来。是，所以所有情况他其实就一个目的，找人家新的，找新的韭菜来投资我，然后这个品牌做烂了，做弄了，我就关闭，我就倒闭，两手一摊，没钱，没力气来弄。所以现在很可怕的一件事情是这样哦，如果本来你有保这个险的，至少还可以赔到600万，就是那个保险公司会给付。对，他现在完全连这2000块，你说这2张保单是无效保单了，已经无效了。而且他还，你知道我跟你讲他另外一个骗人是什么，不是3月24号人家去稽查吗？他竟然拿无效保单骗我们市政府人说我有保险，哦，对。所以你看到目前为止他已经说了几个谎，他明明是那个 A13 要结束营业的，他骗人家说他要改菜单，所以你只剩下只限定这3-4种，这三四种就是偏偏就是有毒的。那为什么会这样？第二件事情，他其实明明就是已经无效保单，你竟然还要拿出来然后骗人家说，哎，但是我有保险。第三件事情，你另外一个餐酒馆那个品牌昨天还在营业，为什么？因为他没有告诉稽查人说我其实还有另外一家店，只是这个店的名字不叫宝林。所以他从头到尾都在说谎。然后还有一个更可怕的事情是，你看他外送平台，我们那个我们记者去点，竟然还可以点，所以他就变成是你查到多少我才告诉你多少。现在所有的症结点来了，假设真的是刚刚提到的米酵菌酸，你现在过期的那一些食品食材全部都毁尸灭迹了，你怎么定他的罪？所以董事长，这个商人也太无良了吧，一个台湾没有的菌种，没有这么可怕的病菌，就他 被他弄到台湾来。我觉得这个不是这个商人无良，这商人无知啊。因为一般我们从医学上来看的话，这个我们一般的食品食物中毒的话会腹泻，上吐下泻，上吐下泻。然后它攻击到脏器的话是什么？是细菌感染攻击到脏器，所以我们的肺啊其他器官会被攻击。攻击的话怎么办呢？我们一般就会打抗生素。对，抗生素大概抗生素治疗如果成功的话，大概2个礼拜一个疗程就大概就可以恢复。那，啊，一般年龄大的人的话就会比较危险。对，所以这个就是脏器被攻击的时候，感染就会产生有所谓的先是菌血症，就是血液里面产生很多细菌，然后变成败血症，败血症变成器官衰竭，这是菌血败血器官衰竭三个阶段。他这一次不是，他直接攻击脏器，代表什么东西你知道吧？代表不是细菌，它就是毒，就是化学品。就刚才高大成讲的，就是毒，就是毒物，它就是一个毒物。那这个毒物是什么意思呢？就他把这些他的这材料，他库存在非常恶劣的环境，那个恶劣的环境已经肮脏到我们没有办法想象。对，那这个化学品进到体内会怎么样呢？它直接攻击脏器。对，它攻击哪里呢？我们最重要的是肝脏嘛，肝肾嘛，肝肾是消化毒物毒我们的消化化学品最快的地方，就是肝跟肾往换。当你肝肾开始负荷量超过的话，就变成所谓的器官衰竭嘛。器官衰竭，所以它从肝肾先衰竭开始，一开始时间太快了，根本来不及救嘛。来不及救的话，医院也反应不过来，因为一看起来不知道什么问题。对，因为如果医院知道，因为不是食品中毒的感觉，医院是食品中毒。食品中毒的话，我刚刚讲有个标准流程嘛，就是抗生素治疗嘛，那怎么会变成这样子？就是根本是中毒，
根本就是不是食品，是根本就是化学品中毒，讲简单一点。那中毒的话，你没有解毒剂啊，他不知道这个东西啊，怎么办呢？只能靠刚刚宇轩讲的自体治疗稀释啊，然后时间慢慢拖啊，慢慢慢代谢掉，由我们的肝肾慢慢代谢掉。问题是量太大，你代谢不掉啊，马上器官衰竭就挂掉了。所以主要原因在这里。政治观点、独家内幕、国际趋势、财经焦点、重案解密、火线搜集，全方位爆内幕，话题不设限。我是张兆和。周一到周五关键时刻，周六周日决战关键，等你来上线。